嘿，朋友，我记得谁让我给你介绍对象了？没毛病啊。我爱你。阿基 ，I love you。 안녕하세요. I love you. Oh my god！ 我给你介绍，这是一个男的啊，不要误会啊，就是黑了一点，但是我告诉你，黑怎的？黑他健康啊。若不是因为你，我已